Hello，大家好，今天的视频呢，跟大家讲一下我做手工本、Junk Journal、迷你相册之类的这一些手工本的时候要用到的工具。那为什么会录这个视频呢？就是因为这一段时间，美国疫情比较严重，让我在纽约市就更加厉害了。那这一段时间呢，心情非常的不好，在做这个抽屉的过程中呢，就感觉到非常的轻松，瞬间就有种就是沉浸在里面之后就觉得很快乐。为什么会爱上做手工？就是它可以让我感到平静，然后在过程中体会到快乐。那所以呢，我就想，不如就做一个系列的手工视频，就是把我做手工本的所有的过程录下来。不像之前的拼贴视频那样8倍、20倍加速，而是就像这样子边讲边做，一步一步来这样。那今天呢，这个视频主要是讲我会用到的工具，但是在这之前要先讲一下我做过的有几种手工本，就是应该就是分成这4种，先从最普遍的讲起，这个就是 TN 的自制内页，你可以根据自己常用的尺寸，做自己喜欢的本子。那这种本子呢，不会就是内页就很简单的，只是用普通的茶颜纸啊，或者是能买到的特色纸。像这一个纸呢，是我朋友送给我的礼物。我拿到这个本子，它是一个小册子，看到这个内页，我觉得这个格式很特别，我就想我一定要用这个纸做一本这样子的内页，所以就有了这样子一个本子。这一个本子就是方便快捷又好看的一个选择。第二种呢是这种3折的收纳袋，我看国外的网站上大家都是寄信的时候，里面可以塞信，可以塞小素材，贴纸啊那种之类的，所以比较流行，但是国内好像看到的也并不是非常多，因为大家都是送一大包一大包的礼物，没有像这种这么小份的。哎，这个就是收纳为主，就是口袋啊，然后这边有口袋，然后可以放小卡片、信封，这边做了一个拼贴。这个呢，微博上面都拍过照，就不细讲了。好，第3种呢是这种讲的，这一种是我个人觉得最符合 Junk Journal 意义的本子，因为它内页就是很简单的茶颜纸，但是你需要的就是平时生活中一点一点收集想要记录的东西，贴到这个本子里面，来形成你自己的 Junk Journal。所以这一种本子，内页不用很花哨，像我就是只用茶颜纸跟这种打印的素材纸这2种，并没有硫酸纸，那个烘焙的那个蛋糕店的那种都没有，就是靠之后一点一点加进去来完成这一本 Junk Journal。这是第3种。那最后一种呢，是这种迷你相册，它就比较多是收纳，因为它页数很少，就4、5页的样子，但是它有做更多的装饰，口袋、内页之类的，就是插页来
增加它的照片，你贴照片的地方，或者是收纳的地方。像这边口袋，然后口袋里面就放个信封，里面可以放照片、写小卡片这样的。像这个就是一个吸铁石的口袋，就不拆了。但是我做了一个透明的，就是你可以把东西放进去。这里面呢有一个小卡，这边是个内插页，然后吸铁石，这边是2个口袋，然后可以放贴纸啊、照片啊、信啊什么的。然后这边是一个横插页，横插袋，就是可以放明信片啊、卡片啊、贴的小卡之类的。然后这边也是个口袋，这个信封是死的，它是一个装饰，然后后面是个口袋，有一个3折的算是。这边也是个横插袋，横插也不是袋子啦，就是这边是透的，然后这边放了一个小册子，做的简单几页。像这个纸是红茶染的，我的茶染纸一般是用彩色打印纸来做，它是比较厚实一点。这个是红茶，普通的红茶。这个偏粉红色的是用牛油果皮，你把里面全部挖干净洗一下，然后3个牛油果的皮煮一个牛奶锅这样子的，然后那个汤汁用来染这个纸会有这种红色的偏粉红色的那种复古效果的纸，这种颜色特别适合做 junk journal 或者是迷你相册，非常适合。然后这里面又做了一个吸铁石，因为这个册子很厚嘛，因为把它固定在里面，就是搞了一个吸铁石吸在里面。这边也是个口袋，这是双层口袋，有2层，一层是硫酸纸，然后一层是旧书页。这边又是一个3折的内页，这边是个可以放信封的地方，然后这边是个上帆，里面还有个口袋，还有个信封，就这里面就可以贴照片、写信、写小心思那种都可以，这边也是。像这样子的本子，相较于这一种，就是这2种本子，偏向收纳，是比较适合就是送礼物。然后这2种呢，就是更偏向于里面内页之后的记录，所以里面的装饰不是很复杂，只有外面你封面如果你喜欢，你可以做一点装饰这样。像我有一些朋友，他们就很喜欢这样子风格的东西，但是他们没有那种时间精力或者是耐心啊，去完成这样子的一个本子。那那刚好我们就是喜欢做这种手工本，那最完美的礼物就是刚好嘛。那我做这个样子的礼物，过程中我又开心了，我送给你，你拿到了，你有开心，你之后用这个本子收集自己记忆的时候也会很开心。所以我觉得这是2种类型都可以。这就是我会做的这样子的4种手工本。那接下来呢，就要说一下我做手工本的时候会用到的工具。现在看到的呢，就是我做手工本会用到的
一些剪刀和刀的部分。首先是美工刀，就是用来切快递盒的，和笔刀，手掌上都有的一把笔刀。这把剪刀呢，很多视频里面都看到我用，就是平时都在用的切大块，或者直线的剪刀。那如果是切细节的话，就是用这一把张小泉的，它可以剪到非常非常细。那这一把剪刀呢，就是以前用的，当时还不知道要离心纸啊那种，笔刀啊那些的，那时候就用这种不粘的剪刀。但是呢，它后来因为它就变黏了，变黏了之后就用那个卸甲水涂，擦完之后它就会稍微好一些。但是它变黏的频率越来越高之后，我就不用了，就收起来了已经。这一把是牛骨刀，是用来划那个折痕的。就像这一把切刀器，它中间是有那个棱，就是凹进去的。那我可以对齐了之后，就这样子划一下，就是比较方便。像那种卡纸比较厚的，就比较好折一些。那如果没有牛骨刀呢，就是小黄茶也可以，就是一样的。接下来就是2个切纸刀。那我一开始是用这个就是很便宜，然后呢，它有一个缺点非常不好的，就是它这个标尺会动，然后它这个刀片在这个标尺中间也会动，所以就非常难对齐。我每一次用这个划出来的纸全部都是歪的，也不知道是我的问题还是这个的问题。后来呢，我就买了一个大一点的，这个呢，它的刀片是在旁边的，然后你标尺就是这样按下去之后，它就不动了。然后它那个对齐的线是在外面，就是你可以看得清楚清晰的一条线在外面，然后你这样就比较准确一点。但是缺点呢，这个缺点就是太重了，又太大了，所以这2个各有利弊吧。那接下来就是这2个压花器，这个做蕾丝的边边的，然后这个是活页边，这个是圆圈的，然后这是活页的这个洞的，可以打洞做标签的时候，就可以把这个同样素材，然后再打一个这个洞贴在上面，就比较牢固一些，因为那个洞有可能会扯破嘛。这一个是邮票形状的，这一把呢就是切披萨用的。这把啦就是切本子边边切齐边用的。那因为我切了好几次都是歪歪扭扭的，所以之后我都宁愿是一小张一小张这样切。那用这个刀的地方呢，就是把这种便签本以后叠那种胶的便签本一下子把它全部裁下来，这样子也方便翻找使用，就不用每一次你找到哪一页你再去切就很麻烦。还有这个是切圆的，你这样子它可以调你要多大的圆，然后你这样子转它就切好了一个圆。但是因为这个圆它最小的也对我来说太大了，所以我的手工本里面也没有哪里用得到它的，所以几乎都是不用。还有这一个是以前买来做信封和蝴蝶结用的，你知道它可以各式各样的尺寸，然后你根据它的步骤1、2、3，划哪条线，打哪个孔，折哪边，这样子，最后就会有一个信封跟蝴蝶结。还有这一个是小盒子。那我现在用它最多的就是这一边的打圆角器，它这边有2个，这边是内角往里凹的，这个是圆角，
所以这一个现在就是我的打圆角器。最后啦，就是这个樱花的压花器，它一下子就可以压3种大小的樱花。刚买来那会儿就一直按各种素材，各种按了之后呢，现在就收起来了，因为那时候压的还没有用完。接下来呢，就讲一下我会用到的胶水。现在看到的这些呢，就是我平时会用到的胶水。那从最普遍的就是这一个白胶，就是美国大街小巷任何店几乎都可以买到的白胶。它主要就是贴一些你不会看到表面的，因为它有可能会透过那个纸然后变黄什么的，所以就是一般是做最里面打底用的，因为它便宜大碗。你如果打底呢，一般都是最大面积的，这样子呢也不会太心疼。还有一个用处呢，就是和双面胶做搭配，固体胶就是固体胶和白胶跟双面胶做搭配。那怎么样的呢？就是如果你用双面胶粘一样东西的时候，它就是没有办法让你再做微调。拿2张纸来做个比方，就是如果这后面贴好了双面胶，然后你要粘上，那些哎呀粘歪了，就是那种细微的，你没有办法再调，你撕开它，你又怕纸会撕坏，那你就要涂一点薄薄的一层固体胶或者是白胶，在那个双面胶上面，这样子你就可以有这样子的微调的这样子的机会。等它们干了之后呢，那双面胶其实就比单粘双面胶更加牢一些。这是我看视频上学到的。那双面胶也算讲完了。好，接下来是这个是之前应该说我目前为止最喜欢用的胶水，不管是做手账的时候还是做手工本的时候都非常好用。它第一点呢，就是它干了之后是透明的，你像粘那种很小的素材或者是珍珠啊、塑料啊那种，就是你很大一坨下去，像这一个白胶粘，很小一滴都很大坨了。那干了之后这个会变黄，但它就是透明的就没有关系。还有一个它是会配一个金属的头，就是可以更加细。甚至如果你要粘，就是比如说这种小便签，你要做口袋的话，你只要用那个金属头，就是很细，就是头发丝儿那样子的，一小细溜这样子粘一圈，就可以做口袋了。就不像那种点点胶，你至少有这样子的5毫米一个宽度吧，对吧？那个就是可以做很细节的粘贴。这一个呢就特别推荐，如果你是在北美的话。现在我只有这么一点了，就有点舍不得用，所以我现在最近都是用固体胶。下一个，这一个是可以粘布的。那其实这一个就可以，我做手账的时候呢，常用的伎俩就是拿布啊、蕾丝啊贴在纸下面，然后在上面粘2个缎带这样的。那这个其实就都可以完成布和纸的粘合了。那这一个呢就更加厉害一点，就布和布啊，皮子和皮子和布之类的都可以用它。它是专门做那种衣服上面你要贴那个刺绣布的时候，你就可以用它。然后过了24个小时之后，你就可以水洗了，它也不开裂，然后又可以水洗，所以这一个是非常好用的一个胶水。那这2个推荐。这个呢就是可以多次粘贴的，像我买的那种橡皮层，只有1层橡皮的那种印章，红胶的印章，
你背面不一定要贴海绵，或者是再把它粘到木块上面，你用这一个涂在背面之后，等它干了，它就跟透明印章是一个样子的。接下来是这个502，用来粘一些金属什么的。这个呢是胶水笔，它呢就是如果你是湿的时候就粘好呢，它就是永久性的。如果你等它干了之后再粘呢，就会像便签纸一样，可以多次粘贴，也是很方便。而且它是笔状的，它可以做比较细节的粘贴。好，接下来是点点胶，这一个是美国牌子的点点胶，但是它长度比较短，就不是很合算。那这一个就是蜻蜓的，因为它可以有那个替芯，然后它长度也比这个要长大概50 feet，所以这个比较推荐，是我常用的点点胶。这个呢就是透明胶带啦，像我们手账拼贴的时候，PET 胶带和贴在盒纸上面会翘起来，那就要用这一个盖一下，又不会有痕迹，就比较好用。接下来这两个呢，就是吸铁石，是我手工本里面最常用的小机关的一种。那像这个，因为它吸力非常非常强，所以我们手工本里面只需要吸纸的时候，吸几层纸的时候是没有必要用两颗吸铁石的。我的用法呢是剪一条，这一个是自带一条胶水，然后这一面是吸铁石的嘛，剪一小块，然后用这两个粘在一起，这样子的粘合度就够了，它吸力就够了。你不需要太厉害的做手工本，也浪费。而且这个比较薄，也不会让那个本太突兀。就是这样子的用法。这一个还有另一个用法，像这种贴纸盒子，我是用来当水彩盒的。像这个底部贴一条这一个吸铁石，然后这一个颜料下面也贴一下，这样子就可以吸在上面，它就不会乱跑了。哎呦，试一下，它就不会乱跑了。这样子呢，你出去放在包里面都比较好。这一个就是比较方便的用法。还有啦，就是这个UV 胶，UV 胶之后用紫光灯罩，是用来那个装饰挂饰的时候用的。好，胶水就讲到这里，那接下来讲一下我的印泥们。做手工本呢，我只会用到这几个印泥。那做手账的话，你就多了，就看主题看颜色了，那就不在这边多讲了。那做手工呢，就是这几个。像这一盒里面就有4个颜色，那我主要在手工本里面用到印泥的地方呢，就是打这个边，打内页的边或者是装饰的边。那怎么做呢？就是这一个是比较深的，这个是比较深的棕色，这个是比较浅的。就是先用这个比较深的打这个边，然后再用浅的涂靠里面一些，这样子呢就会有一个渐变的，稍微有一点渐变的这种感觉。当然了，你也可以就是这两个是同一个颜色，就是全部都用它也可以。但是因为我有这两个，然后这一个比较全4个颜色，所以就这一个是最先用这一个。那什么时候用这一盒呢？就是等全部整一本做完，
之后用这个整体糊一个色，就让所有颜色都融在一起，那就是用这个来做最后的涂色。你像这两个呢是敲一些打底的小花纹，这样子呢又不会抢别的风头，但是呢花纹的目的也做到了，就是一个灰色，一个偏粉色的。像这一套印章是我最近最喜欢的一套印章。我呢，因为这是一个套色，其实这是一个套色印章，但是呢，我是完全不可能把它套到一起的那种人，就是手残眼歪那种，所以呢，我就索性把它敲的错落一些。那底部的这个实心呢，我就用这种粉色的，就这种浅色的印章盖了之后呢，上面的这个线就用黑色，用这个的黑色盖。就是又有错落，然后又有细节跟阴影的那种感觉，这个是其中一种用法。还有这个印泥呢，就是敲这种金属印章的。一般呢，这个如果是敲橡皮就是木头印章的话呢，敲完之后你还要再敲个3、4次，它的颜色才会淡掉。所以就感觉有些不太方便，而且有点太深了，太油了。那敲金属印章是唯一我觉得 OK 的，所以这个只和金属印章配合使用。现在看到呢，就是我做手工本会用到的一些纸，它们不会同时全部都出现在同一本手工本里面，只是挑需要的用嘛。那首先讲呢，就是讲这一些素材本，这种纸本呢，平时一本这样子一本要卖大概10几20美刀。那平时呢，我是肯定不会买的。什么时候会买这些呢？就是等过节的时候打折，有的时候他们会一本5块钱，或者是一本半价，或者是免邮之类的，那就到那个时候就买。会挑，他们就有各种不同的主题，像这个是冬天的，这种是复古的。那这些的材质呢，大多是卡纸，就比较厚的。这个呢是硫酸纸。那就是圣诞主题，春天，然后这个是童话，就类似这一些。那我有好多不同的，就只拿过来这一些。这一个是6×6小本的，那我是看中它这个特殊的这个花纹特别美，但是还舍不得用。看接下来的视频中我会不会用到它们。这一些就是素材纸。这些呢是平时网上买的或者是搜集的，去跳蚤市场搜到的那种。先讲这几个是淘宝上可以买到的特色纸、压花纸。这些纸呢比较薄，所以呢太软了，它没有办法当成那个内页来单独使用，一般都是用来做装饰比较多。看这一盒，这一盒里面是去旧金山的时候和小伙伴们一起去他们的跳蚤市场买到的。这个是大梨子送的礼物，我把信封那个剪下来之后就留这个放着。这个是一个飞行日志，
记录本就无敌酷。还有那种坐标啊、时间啊啥的，有点酷哦。1947年的，然后这个是信封。这个应该也是个账本还是什么的本子，旧书页啊，这是旧存折，1944年。这个是大梨子自己做的，自己压的压花纸，手工纸，很美哦。这是旧信封，里面放了一些布碎片。旧信封呢，我在纽约这边的跳蚤市场也去看过，但是太贵了，就没有买。后来呢，是在国内的团购买到了一些，团购的100张信封都已经，当时觉得好美好美，就一直用，然后现在都不舍得用了，差不多了。这些都是欧洲的信封，那因为看不懂，就觉得哇好酷啊，所以就是更加不舍得用了，你就把它们收起来了。接下来这一个是我在eBay上面买的，这一点呢是墙纸，就是他们有把墙纸啊弄成小方块这样子的，这样子呢又方便收纳，然后又可以用到更多不同花样的墙纸。这是做的信封，看一下，这个是旧书页裁下来的，这个又是墙纸了，这个是一些表格，做账的表格，会计们都知道。电脑卡，就是它是这种有这个打洞的，就有那种以前的电脑好像是有那种读卡器吧，就把这个打进去之后，他们就会知道是什么指令。像这个 continue， 这个是 go to， 那它有不一样的指令，可以看到。这一个呢是食谱，这个跟这一种图书馆的那种卡，藏书卡是差不多风格的，就是那个大小不一样而已，就是蛮特别的。这一种呢，就是在 Etsy 上面可以买得到的那种旧书页的素材包，像是，然后有各种各样的，有诗集的、故事的、图画的、乐谱的那种都有，各种文字的也都有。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像这种 loose leaf 的，可以把那种以前不用的笔记本都拿去染了，也不错。那种广告纸啊，那些就是这样子。
还有呢是这个古董钢琴纸，好像它是以前就是那种像八音盒一样，这样滚下去它就会那个钢琴就会响。是，到底是不是这样做我也不知道，我猜应该是这样子的。像这样子，这一种呢，因为它的纸比较脆，所以一般都是把它对折之后再用，可以把它做成口袋，或者是单层的话你就打底啊，做小标签都可以。还有这种呢，就是旧书页，我是在 Etsy，我是在 eBay 上面买的，这一本大概是$5还是$6一本。我第一次买回来之后，我就翻了2下，我就哇，太美了，就是它，就是没有语言，词穷，就太好看了，又不舍得把它拆了当那种素材页，所以啦，我就又买了一本。又买了一本以后呢，我2本都没有用，就一直放到现在。能看一下趁这一个系列，我会不会把它们翻出来用？毕竟把它买回来就是要用它嘛，这样子才有它的意义。不然我就是藏在那边也不去看，连翻都不翻，那只是说哎呀舍不得舍不得，那也是没有意义嘛。好，这是纸的部分，车票，这是eBay上面买的一些车票，就是买来整本，然后又不舍得用，就是随便撕2页送别人的那种，就是买整本啊，又厚，就是又不舍得撕，不买整本吧又不舍得用，又很纠结。这种还有各式各样的这种车票。以前最开始入坑复古坑的时候就爱收这些，现在就买的少了。这个呢，就是以前就是坐公交车，它卖票的它有个打个孔的那个，超酷的，是我爸爸朋友很早以前收的，然后他知道我喜欢这种东西之后，他就送给我了。好，现在看到的这些呢，就是我会用到的一部分配件。我先讲这一个，拿到什么说什么。这个里面呢，就是这种标签牌，你可以做封面，或者是像我这个手工抽屉，就是拉把也是用这个做的。那这一个里面配的这个螺丝呢，因为我们做手工本，它那个最多就是几层纸的厚度，就算是用那个快递盒子，它那个厚度也不够这个，就是这个螺丝太长了，所以呢，一般我都是用这种迷你量角钉来做的，这样子也比较安全一些。讲到量角钉，你就再来讲量角钉吧。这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大小、花样、颜色的量角钉。这里面就是最近常用的，就是同一种，青铜、红铜这种颜色的钉子，量角钉。最近就爱用这一些。还有这个是桌角，这个桌角咋用呢？就是这个盒子这边角
4个角钉上，就瞬间复古优雅了。就这个普通的纸盒子，你看，这样再看这样子，就瞬间高级了一下，就是这个作用。还有这个小天使，也是可以做封面啊，或者是做挂饰。这里面还有这一种圆弧的别针，有各种颜色。有各种颜色，搭配不同场合风格，决定你要用什么样子的。那这个用在哪儿呢？就是搭配这种珠珠，用珠珠、小珠珠、大珠珠，用这种各种珠珠，你就不需要再串这种圆圈去把它变成一个吊坠，再去挂在那个边边的蕾丝上面了，就只要直接用这个别针抠那个纸面就可以了，就别在纸上就可以。这个怎么用，具体怎么用，到时候看我们的手工本里面会不会用到它们吧。然后这里面呢就是气眼，有大的有小的，大的各种颜色，然后这个是古铜色，这边是一包小的，然后这个机器是可以打大洞小洞，然后还可以做别的那种气钮的都可以，这边有不同的那个，这个在最近的那些视频里面好像我都有用到吧。这个这一盒也是珠珠，这是我外婆给我的，她以前也爱收这些东西，然后她听说我喜欢，她就把这些给我了。像这个小玫瑰很可爱，还有很多我就没有拿出来。这一些呢，就是淘宝上能买到的一些古铜的挂饰，便宜大碗又好看。也很别致。这个是那种镜面吊牌一样的，和这种书签，你就可以里面搞一个你喜欢的图案，或者是做拼贴，微型拼贴，然后把这个玻璃用那个 UV 胶盖上，然后它就是一个挂坠了。像这个也是，你就搞一个符号啊，一个小图案，然后夹在本子里面，也很美了，就瞬间这本本子就高级了起来。这个小盒子没讲，就是里面也是一些挂坠，但是是美国这边买的，比较贵，所以把它们分开放。这个两角钉，然后这个是数字牌，这个玫瑰，这一些呢，就是最开始我去逛花市的时候，有一家专门卖假花的店，哇，好便宜哦，然后就买了好多。一开始呢，那个时候呢，就是刚进坑，然后就有这个心思去做这些繁琐的事情，也不嫌烦。我现在想想，真是厉害啊！我就是每一颗呢，就是把它粘一下，
那个浮水印台，然后再把涂粉撒在上面，用热风枪吹完之后呢，就变成这样子了。那你做完了这种的小花之后呢，就可以把它们去哪了？就可以把它们缠到这种别针上，就可以做成那种封面上啊，或者是侧边你要别在蕾丝缎上面也可以，就这种小花。火漆，就各种各样的颜色，火漆粒，然后有带芯的，不带芯的。最近我们发现，吉的它那个袋子上面的这种酒红的颜色特别特别好看，所以呢，我们就大家几个人就试各种各样的颜色，看哪一个更加接近一些。反正就这种很丝滑的这种酒红色。我习惯是把那些火漆一下子敲完，这样子用的时候比较方便，直接拿胶水粘一下就好了。不然你到时候用了，你又要点蜡烛，又要找火漆，万一敲不好还心累。就是这个样子。稍微看一下有什么吧。然后呢，就是讲到了布，理一下，更加有立体感，然后有质感。那前提是你不怕爆本的话，像我是特别喜欢爆本的，有那种幸福感，所以我就是如果能用这种的话，我都会用这一种。这个呢，还有一种大块的那种像铺在茶几上的桌布一样的，那我就会买来就做了一个这样子的 A6 的书衣。然后这里面的布呢是我外婆给我的，就很可爱的书衣。最常用的就是这种纱布，因为它可以接好几层，剪一段下来就可以用好久。它其实也不用多，就一小节，然后把它揪之后，用胶水粘在本子上，就很美了。这也算是我自认为是我风格的一种吧。还有就是这种蕾丝，这种蕾丝就有很多很多了。我买的是那种20块1斤的尾单货的那种，不挑花式。这样子呢，它虽然每一样的长度都没有很多，但是它有样子特别多。这样子呢，这种呢就特别适合我们，又可以不用花很多的价钱，然后也没有选择综合症，就可以拥有那么大一堆的蕾丝。最近被种草，然后买的又用的特别多的就是这种丝带的毛边缎带，丝绸的。只买了几种颜色，之后转运就比较复杂了，后来就没有再买。现在也是在省着用。这一种如果大家在国内的话，也比较推荐买来做装饰。你不一定是手工本，复古或者是岩系的，甚至是岩系的那种手账都可以用。今天这期讲我做手工本会用到的工具的视频呢，就讲完了。那最后呢，想说一下，就是我觉得做一本手工本，你不需要先把这些，我要买这样东西全部买齐了，然后我再开始做一个本子。这手工本嘛，特别是 Junk Journal，就是为了慢慢收集自己生活中所得，记下所感。所以我是觉得，你可以先把手上有的东西先拿来凑合着用着，
用起来之后呢，你形成了自己的风格，你知道自己要什么，你再去一样一样添，这样子呢可以少买很多闲置，而且你会就是更加集中在你想要的那些东西上面。之后陆续呢会做各种各样的手工本、迷你相册和张 journal。那我会把过程录下来，再细细跟大家分享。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拜拜。